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潘大帅，欢迎收看本期大帅观战，来观战吧。三岁前锋野人先知机械两修带两救，哎呦，遇到的是这个，我们这个家的观众啊，一个毒奶粉，看一下，冬天，之前有观战过他，但是没有赢。对吧？所以说玄学这个东西还是不可信的。这次面对这职业选手，看一下上来这套阵容的话，我觉得上来如果能快速找到自己想抓的人啊，机械师、先知都不错的，还是有的打的。哎，这个点位看一下，一刀抽漂亮，这样的话马上能开技能有摇铃了。先知这边补个眼什么的，先知这边可能得交鸟，先知这边选择直接拉距离，拉距离张狂技能一开，这个鸟必交呀。甚至可以插个眼，这边这块板子破掉，好，马上张狂，哎，鸟，哟，这里是走位打的刀，那这个摇铃直接带走，摇铃都不用摇了。这波打完，我感觉这边速散是取得了一个非常大的优势了，因为这套阵容虽然说机械师外面两台在修的，但是野人跟前锋都会修的比较慢，再加上野人这边自己的电机会被干扰一手，综合来看的话，只要是稳手，我觉得平局是有的。只要是稳手的话，平局是有的。哪怕前锋跟野人职业选手打得再好，我这边不贪，老老实实把这个先知给挂飞，我觉得平局是有的。但是呢，你这样老老实实打呢，可能哎还不错，这刀打中开二阶啊，可能是个平。哎，这边追个双倒，漂亮，好的。这突然就。感觉很有机会了，刚刚还在说稳手不稳手的，这边一个吸魂吸到板子破掉，开吸魂知道你没有办法下板子，没有办法交互，直接一刀带走。机械师两台前锋这边要把野人先摸起来，我觉得这个先知要不卖了吧？挂到这个位置，前锋要一波很好的撞救，无伤救下来才行。但凡前锋这边，因为现在是一个二阶的速散啊，所以说前锋救人其实是有风险的。之前我们看过团长打的话，他是那种就是你拉我贴着你，让你拉球，我这边开吸魂把你给挡下来的。一旦挡下来，这吸魂吸住，这人就救不下来，而且要白打一刀的。这边先把人摸好，然后前锋再靠过来，那这个救人风险很高。我们看下是不是带狙击狂，没有带狙击狂，带的是崩坏。崩坏这个位置，前锋拉球，还是怎么说？不救，开吸魂顶你，顶你，顶你。好，这边前锋拉球走，选择不救，选择不救是比较正确的，但是这边是被打了一刀，电机不够啊，电机还是真不够啊。这边丢伞，来镜头给到前锋，三岁能不能牵制起来？三岁这把要牵制掉剩一台电机，他们才能保平啊，牵制到只剩一台电机才行。这里的速三好像是想要来打娃，看见了，看见了，看见了，一刀娃打掉，找机械师，找机械师，剩下两个猛男是修不动的。这边是不管机械师丢伞，他知道这两个人的位置，看一下过来，正好一个摇铃，追了一刀野人，前锋这边是跑了，野人这边也必须骑猪，穷者这边剩下的东西不多了，机械师。可能想要去摸队友，两个队友受伤，他也修不动太动。这机械师现在的话，我觉得翻箱子摸队友，速散不会给到这个机会。这把冬天确实打得很好啊，节奏很紧。这里补一个眼吗？不补眼。不补眼，这个位置前锋还是能玩的。这边是可能要去找，快走，已经爆了，快走！他这边被看见了，然后丢伞过来，还是要来找，找到机械师，找到机械师。这边先补一个眼。那野人这里的话，这个猪的时间刚才骑上，应该是差了没多少就要结束了。但是抓野人，我觉得还是抓机械师会更好一点吧。把机械师打残的话，这局应该是一个稳拿局。追野人，前锋找到机械师，两个人摸好，前锋手上应该还有一手搏命。但这边的话，丢伞，哎，蓄力刀，一刀抽刀漂亮，蓄力刀还真不一定打得中啊。这刀过板刀，开吸魂，前锋被摸好，追着前锋打。
这边蓄力蓄力蓄力，来给他那么一下，帅呀、啊！三岁这边也没办法，这种蓄力刀的话，只能就是吃一刀了，摇一个零，一刀倒地，可以挂上野人啊，可以挂上野人。也是这边得要救人了，这个人救的话救下来要野人骑上猪，然后前锋这边还得教自己，太难。看见足迹，好，这边后面的话是后面救人是扛不了刀的，打一刀，哟，这刀，哎，这刀怎么？这刀是怎么打中的呢？全残，前锋自己还起不来，因为三点崩坏，撞一手没撞下来，哦，是放下来了。他这边再切，野人这边没有猪了，丢伞又好了，摇铃也在手上，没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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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杰士这边蹲一波，插个眼，丢伞直接过来找野人。那边你就开西魂回去，开西魂回去的话，这边还是能救下来。但是，哎，这边没有道具，一刀，那应该是可以宣判了啊！只要速闪响的话，就是一个四抓。哎，现在下定论还是比较稳健的，不会给到任何机会。我说，对吧？三保三这四，就保三这四。我已经不再是那个年轻的潘大帅了啊！这把这个小伙儿打得挺好。面对顶级职业选手啊，没有任何的慌张啊，甚至在气势上面还有所压倒。这一刀我都感觉猪都已经骑上了。这边结石也已经放弃抵抗了，没办法，这回局确实没办法。好的，也是感谢大家收看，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